这是我们要报告主题这个康舍尔在，然后我们的名字是复活在。然后这是我们故事的顺序，然后我们有分成3个年，然后故事最一开始就是公历年，然后最一开始是有魔物统治这个时代，然后魔物统治人类，结果有一天陨石降落，然后人类就发现，陨石是可以统治他们的魔物，然后就于是用这个东西当做自己的武器，做什么武器，然后开始跟魔物开战。然后开战的就大概就是开战就是这所有的年都是他们战争的期间。然后到了未来1年之后，因为那个铝不够用，然后人类就开始大量开发合成的铝，然后就因为这样魔物就整个输掉。然后这里有个生命数的设定是说，魔物不是用交配来出生，他们是有个生命数不定时会产生出新的魔物出生。然后人类发现了这个，就把它毁灭掉。而在毁灭之前，你那个要逃亡的魔物就把最后一个诞生的主角把他带着逃亡，这样。对，然后在他带走之后，然后逃亡到边境之后，开始就是抚养他到长大，抚养他20年后他长大，就是故事的开始。他开始之后他就学，就是因为要想改变历史，想要让魔物回去他们统治的那样的盛情，然后他就是掌握了一种时空倒流的魔法，然后就是他一开始之后，他是活在未来的年，然后他要去因为他的长老是以前魔物的统治时代的时候的一个算是干部，然后他们有这种4个干部，然后1个干部留下来就是逃亡了，然后他告诉主角说他有其他3个很强的魔物，但是在战争中死亡。他希望说主角可以用这个魔法回到过去，去改变历史，把这些魔物带回来，或者让它生存下来，然后在未来这个年再跟人类开战，然后并且就是把这消灭掉。所以顺序就是说，他开始之后，他掌握魔法之后，第一个先去救其中一个魔物，然后那魔物带回来之后，发现他受伤了，然后也失去记忆了，没办法从他这边得知其他几个魔物的下落，然后他就必须再跳回去，因为这几个时代大家都是在那个战争期间的限定年，然后他就必须回去他这个故事，就是要阻止他，就是当初把他的手砍下来的那个人类，要阻止他的手被砍下来，这样他才不会因为这样受到重创，然后就回来这场战役把他的手就是算是解救回来，然后回来之后他手回来之后，他就是恢复记忆了，就告诉主角说，有一个我们的魔物的军师，是这个涛物，然后他也是在一场战争中死掉，然后就是也是要主角回去救他，不让他死亡。然后回来之后，但这个军师他有策划的然后回来之后告诉主角说，他有就是因为他很聪明，所以他有预测了一场战争，他给了第4个这个魔物这个战争的计划。结果就是他那个计划是要破坏那个合成铝的工厂，结果没想到说，因为这个魔物它的那个擅长是用魔法，他希望用魔法去把那个工厂破坏掉，结果没想到魔物的魔法会跟陨石发生冲击，然后会引起一个大爆炸，所以这个魔物因为这样的计划失败死掉。然后之后他们知道了之后，所以主角必须再去这场战役告诉这个魔物说，不可以用魔法去破坏这个工厂。不然的话就会牺牲掉，然后最后阻止之后，他又回到这边成功把4只集结在一起，然后就讨伐人类，然后就是胜利之后就结束这样。然后我们有一个世界，但是有5个地图，就是刚刚说那5个关卡，然后5个地图就是一个战役的一个小地图这样，然后会随着故事的发展进行到下一个关卡。然后我们游戏的流程是，它进入首页之后会有主选单，然后你可以选择新的游戏，或者是读取记录，然后读取之后就可以进入你新的故事，或者是你上一次记录的点，然后进入故事，然后进行你玩到的关卡这样。然后我们的系统是主角他本身就是一个，等一下会看到我们主角会有2个状态，一个状态是比较像人类，就是比较人类一般大小。然后这个大小其实是不能使用技能的，它就是纯粹就是攻打人类，然后它必须变成魔物之后，变成完全的魔物之后，才能进行它的特殊攻击。然后它技能获得方法就是可能就是我们有一个就是设计是可能杀10个人类或者杀几个建筑后得到一些奖励，然后那些就是成就的达成。然后但是你拿到的时候不能马上使用，你
你必须要那个部位，就是可能爪子、头，我们分成爪子、头、翅膀跟脚还有尾巴，你必须要那个部位的熟练度到达一定才能用，所以这样就会让玩家即使拿到也不能用，就会让玩家很想要去拿到这个技能就好想用，然后就赶快去练这个部位，然后这是还没。然后我们还有一个就是 skin 外观系统，就是可以让有点像纸娃娃那样，可以让玩家去搭配模糊它的部位，就是刚才讲过分头、爪、脚、尾跟翅膀，然后不同的部位就有不同的可以选择。然后有些 skin 会有具有本身的技能，像是主角本身会有一定的，主角本身有一个技能表，但是你可能搭配特别的外观，它那个外观就有自己的技能，这样我们设计是这样。然后得到的方法就是可能要指定破坏建筑物，它可能会藏在建筑物的下面，然后要把它找出来。然后这是我们设计的那个每个部位它基本的技能，然后这是它的名字，还有它熟练度到达多少之后可以使用的，然后这就是我们设计的名字。然后我们还有系统。我们系统是说，我们之前设计本来市场设计是，因为我们是想要设计成魔可以就是虐杀的这个快感，但是之后我们发现这样会变成没有难度，我们就把它设计成说有一种怒气值的东西，就是主角必须攻击人类或者是攻击建筑物，然后才会让这个值满，它满了之后它才可以变身，而变身之后它会随着时间慢慢减少，或者是被打也会减少。然后你必须透过一直破坏、一直攻击，然后才会延长那个变身的时间。然后魔法球就是说，就是它满了之后会变成就比一般的那个比它一开始 size 更大的魔物，然后能力会提升，但是因为变大，所以形状变慢，但是可以施展技能这样。然后成就系统就是我们会设计一个列表，就是让玩家知道说，我们有哪些就是类似成就，然后但是不会跟你讲说会有什么奖品，但是你可以去看，然后说，今天的列表是说打死10个人类，然后我就会想去完成那个成就的那个目标，然后就可以得到他所谓的奖励这样。然后就是我们设计就是主角是生活在未来里，所以未来它是他的巢穴，然后我们这是他的巢穴是有这些功能，然后但是你一进到下一个那个战役的关卡里面就不能用这些东西了，所以你就必须要在他巢穴可能就是要，如果这时候要换东西的话，就是要在这个地方才能换，然后强化的东西，学习技能，然后看成就表，然后这个地方也是你可以记录，然后或者是跟那个长老 NPC 进行对话，然后接下来故事。但是如果进行故事的战役之后，就不能在游戏就是在打斗中更换这些东西。然后这是我们设计，就是我们有经验值，经验值是拿来提升熟练度的。然后我们有一种东西，就有点像那个战神那样，就是收集一些东西，收集满了才能提升。那我们收集就是血珠，然后就可以提升血量，然后可以让玩家可以去挑战。然后攻击人类或建筑物就是提升怒气值，然后就是生产，然后这些是消耗这样。对。然后这是我们就是参考图，就是未来的军人的衣服就在长这样。然后这是未来他们会用每个雷射坦克啊之类他们的就是人类方的武器。然后这是他们的参考图的战舰，不是战器。然后他们有一个就是雷射枪，我们大概设计会是这种感觉，就是会一打枪，然后前面可能我们会移将去做参考，然后前面可能会有10个碎片放在这里，然后发射雷射光，然后攻击魔这样。然后这是我们设计就游戏界面参考图，就大概是这样，然后会左下角会有小地图，然后会有血量，然后那个怒气之类，好的。这种话，就大概是这个意思。好，然后因为换 skin 就是要换装的另外一个就是界面，然后就是换装就像这样，就是一个人在那边，主角在这边，然后你可以转放大缩小，然后这边可以让你选。好，再来，好，就像这样。好，再跳一个上面，就是说我们会有黑色的格子，就是还没有取得的，会让玩家想要去拿到它，就是吊玩家的胃口。就是我这还没拿到，然后想去看他是哪个任务没拿到，然后就会想要去过下一张。然后这是我们就是稍微就是有画它就是技能表的一些小图示，下一张，下一张，下一张。然后这是我们设计方，这是脚的外观。好的，然后这可能是头，然后我们就是可能会设计一些比较好玩的外观，就不会说那种太好。
谢谢。你那个计划书感觉很不自私啊，我们有发表，有给一个自私的标准。你这个感觉只有故事，还有一个是你的角色设计，并没有按照我们的给的格式来做，对不对？而且还很草率，都是手画的，然后这个其实这种计划书是拿不出去的啊，你的计划书根本可能要重做，按照这个发的格式把它完成。然后你刚刚提到的那一些东西，其实很多，因为这是你们都是在想象嘛，哈。那我知道你们自己画图的能力，还3D 的这个情景，你画的很好，但是你要设计的要做得出来，那个动作啊，你的魔物啊这些等等，可能还有很长的一段路。然后还有一点就是，我刚刚看到你到底是用射击用枪去射击，还是要用面对面来砍？又有枪，然后感觉又有头，又有爪，那到底是近身的这样攻击呢？近身的攻击，那你枪的目的呢？枪是人类在用，就是它用来射击我们。哦，射击魔物，然后之类的这样子。但是你怎么闪躲？你就是就说你所以那个设计可能就是还要考虑一下。那还包含旁边你说的那些武器都是人类用的啊，那坦克啊，什么飞机啊，这个所以那些都变成人类的 NPC 哦，所以你这个场景就很大了，你自己还我们会努力然后斟酌。我刚才在听，其实我还是不是很了解，说你们到底游戏定位是怎样的类型的游戏？就动作游戏，像原型兵器，然后或者是天阶圣女，就是第三人称视角，然后去攻击这样。OK， 那如果说像这种东西的话，我会建议说是都要放在企划书里面，或者是放在操控里面。不然你讲的这些东西，我玩游戏又玩了这么多，你讲的我根本都不懂。所以我会建议说，你们的内容应该要更丰富一点，不是一直在讲一个很空洞的一个故事剧情或什么东西。你要把你的市场区隔或你主要的对象是要给谁玩，你们的游戏定位是在哪里，整个架构都让我很清楚。那我觉得你们这样以后做起来应该会更快。好。对，同学，像钟林老师讲的，我觉得你应该很清楚把你的游戏的视角啊，然后主角配置啊，这边大概画一个，如果你们应该就是画一种示范图。那我不知道，因为你们期中到现在，你们是有看过题目吗？有没有看过题目？你说它的格式吗？没有，你们的游戏期中也是报这个吗？对啊，一样，只是中文名字改掉。那整个学期而已，我是觉得内容真的很少。那刚刚看你的计划书，大部分都是剧本啊，明明是动作游戏，所以你的提高内容的平衡度就不太对。因为其实像这种动作游戏剧本的那种比重应该不应该那么重，你要让我们看你怎么玩啊。然后你们的美术是几个人在画？3个。3个人，那全都是这种线构图，而且说实在的，你们念到3年级的，我觉得有些高中生可能画都比你们好，就是这样。你们觉得这很像，是有认真在画吗？那你好歹上了色啊，而且画这种整个侧面的，有上过3D 课吗？有没有？有嘛？怎么画这种一点透视也没有，然后就像涂鸦这样，然后像那头饰定这样随便写一写。我觉得我是觉得，先不管你们计划内容，你们整体的认真的程度并不是很好啦。那这样呈现到的东西，你水准就是有限啦。我是鼓励你们要稍微再更努力认真一点，因为我觉得你类型明确，
玩什么明确的话，我坦白讲是你们有些想法啦，那你也知道你想做些什么，可是为什么在你建构的时候就不给力，不能随便弄一弄这样子？好不好？不是只有写剧本，因为我发现很多组人会写剧本，写一大堆剧本，其他都跑不掉这样子。好，就是这样，好，谢谢。这样。我觉得首先要感谢前面老师给你的建议，其实都还蛮实用的哈。那我刚刚看了一下，你们一开始有在介绍那个年历表的部分啊，包含中历年、现历年跟未来年的部分，这个部分其实我很喜欢，就是很清楚的告诉玩家，就是说整个故事的整个流程、时间表内容。那个部分其实还蛮不错的。可是到了故事流程的地方，其实已经有点开始混乱了。就是说已经等于让里面有章，比如说很多东西都一次把它讲出来，就是每一个关卡你并没有把它分得很仔细。那我是建议说，未来你可以跟你的指导老师讨论一下，就是说你可不可以试着就是一个关卡下去着手。比如说第一个关卡里面有什么内容，你把它分开。你把那每个关卡里面有哪些主角、哪些敌人，去把它用关卡的方式来做故事的介绍。这样或许老师们会比较了解一点，好不好？我相信你跟你的指导老师去讨论一下，